1块钱一斤，对。不是，我说的那个，他搁家里头也算，搁出去都不行。咱家鲅鱼，咱家鲅鱼不带不走的，不带分的。你放牛尾那就趴着了。别晦气，不愿意不行啊！为什么那玩意儿10块10块。开一个多月之后，他40块8毛，40块8毛，40块钱08毛。啊，40块08毛。谢谢。20，便宜了啊！有个肉。白虾这3白虾这个85。
那抽一颗马上回来了。菊花，伸手。床上用品批发零售，被套、枕套都便宜卖。床上用品批发零售，被套、枕套都便宜卖。那个没有了，是吧？刚去，厂家打错了是吗？那个全是就是啊，厂家打错了。大型商场黄了，不干了！所有商品、家居用品、儿童玩具、床上用品全部处理赔钱卖，原价卖30、50、70多的，现在全都卖10块，赶快挑，赶快选，处理全部都10块。全部1块，件件1块。我们介绍的产品有生活用品、学生用品、服装用品。单米粉吗？没有单的，都是对来的。这个月交钱的时候，啊，
就插一个充电线。欢迎光临本店，本店有几百样商品任你选，买不满没关系，到里边瞧一瞧，到里边看一看。本店所有商品全部卖6元，6块钱买不了吃亏，6块钱买不了上当，6块钱买的有模有样，一条好的拿，一条贵的拿，啥好你拿啥，啥贵你拿啥。大力山小力山是牙一个师傅，我的不管样。我应该在这里，应该也小第一，我应该是第一。我这个小摊啊。你在这等着吧啊！一会儿老师开了。我这爸就是我回农村的，正好在这拉子上有个榆树。他说的，就他就像主播摔跤的。摔都摔不坏。到那里头。请不要随意打开包装，谢谢你们的合作。欢迎光临本店，本店有几百样商品任你选，买不满没关系，到里边瞧一瞧，到里边看一能干呢，太能干了。
你买个胶我给你粘上的，还不要你钱，免费给你粘。我就问我女儿，你分清你是捡红的那是好不好？这边也是100的，上这里挑来了。这个可一个龙凤梨拿。添加各种甜菜、辣白菜、腌菜、桔梗、牛板筋、松子叶和放加其他各种甜菜。川贝、姜汁。下来10块钱，10块钱了，来10块，10块钱。要不还是10块钱拿不去呀。
好，了解了解。正式工具叫全民合同。最早也还有他们这个物流要成本也两不大的人。派出所又来了，来清场的瓜子，瓜子来。还没拿水月物件，再喊他一下。来，买花雕免费单粉的，来挣钱吃掉的啊！啊，下药粉条来厂家的广场的正常的。这几碗卖的？调料的，往里头走的。哎呀，这上百货大楼。你别管几块，我就是。我这个萝卜的是，不不不。
几斤啊？小米真便宜哦，4斤10块，4斤10块啊！啊？昨天抓的，昨天抓的，还有这精品呢。啊，输你了。三毛搞活动看一下来，来三毛搞活动看一下来，里边有财神啊！我们就来了，告诉你不让你到这睡觉啊，那咋办嘛？基本上是。30块。
到了。牛逼了！下架了100万个精品，只出一毛品牌快。小姐进屋看看自己家酒厂烧的，有没有？山药粉条来炒这碗炒这碗。这2块。小。你加点肉呢？不菜了。你给我加2袋啊！只做全程不挣钱啊！下个月然后。哈哈。